至于欧金中案，我觉得这个案件涉及到的是一个，的确正像网友提问所提出来的那样的话，就是说公民的，尤其是农村里边的那些农民们，他们的土地的权利，到底应当如何加以保障？他们的在土地上建房的这样的一种权利或者自由，如何加以保障的问题？在这个问题上，其实中国的，可以说问题是源远流长，因为从可以说是从1952年土地改革，就开始对于那些个本来首先比走向富裕的一些农民，比方说所谓的地主富农，对他们的土地、他们的房屋的权利进行了大规模的一种剥夺。那么接下来农村的土地后来又变成了所谓的合作化、人民公社化，就变成了农村的土地就逐渐的跟私人之间、跟个人就发生了分离。所谓的农村的土地属于集体所有制，这样的一种集体所有制的概念是在我可以说在普世的法律里边，比方说你查查外西方国家的民法典也好，英美国家的法律制度也好，你会知道这是一个非常的怪异的一种规则。那就是说没有一个农民有自己的对自己的土地的完整的所有权。那么一直到了改革开放以后，才通过所谓的联产承包制，这样土地具有了某种一定期限的一种使用权。在这种土地的公有制或者说集体所有制之下，农民对土地的，其实他们的一种根本没有一种真正非常严格的一种主张的权利。他们所谓的集体所有制，也就是说他们完全听命于某种虚幻的一种所谓的所有制，他们没有办法去主宰，他们没有办法去对土地进行交易，即便是给他的相关的土地的是所谓的几十年啊这样的一种占有的权利，也就是说这个所谓的这可算是一种就是使用的权利吧，但是其实还是相当的没有保障。中国的各种各样的建设，之所以能够高铁就在办公室里边画直线就可以，所有的建设项目都可以非常容易的开展，不断的去城市不断的扩大，原有土地的耕种原来用于耕种的目的的土地，不断的建设各种各样的工程，或者说城市开发住宅向城外的一种拓展，都非常非常的简单容易，就是因为我们农民对土地的权利是几乎可以说是没有的。另外就是说，正是因为这样的一种对土地的权利的一种匮乏，导致了整个的土地，比方说使用化肥、农药啊等等，这些方面都是毫无顾忌的去使用，因为这个土地不属于自己所有的。而且当土地的所有权不能得到非常严格的保障的时候，你们会发现人们对于建在土地上的房屋，也没有多少认非常非常长远的一种构思。一般的来说，我觉得我观察的情况，中国的通常农村的农民们自己建房子的时候，大致上也就是说就是自己这一代人能够住就行了。那么土地就这个房屋的建设品质，它不会用投入很大很大的财力去建设一个能够传到比方说传几十代、传十几代、传几十代的这样的一种房屋。其实这种情况在城市里边也是极其严重的，因为城市的土地连集体所有都没有，全部属于国家所有。这个一方面让农民自己建设的房屋显得非常的可以说是品质低劣，另外一方面也使得城市的所谓的房地产开发被那些大的房地产商所垄断。而且这些房地产商建的房子不仅仅价格高昂，而且其实也是
持续不了多少年就可能就会出现问题，所以整个的国民的生活都处在一个非常非常非常低的非常，我们如果到欧洲到包括到日本去看看他们的城市里边那些私人的住宅是如何的坚固，能够几百年，有许多的住宅都是传承了几百年了，仍然还在庇佑着现在住在里边的那些个原始房屋的后人。这个一方面让农民自己建设的房屋显得非常的可以说是品质低劣，另外一方面也使得城市的所谓的房地产开发被那些大的房地产商所垄断，而且这些房地产商建的房子不仅仅价格高昂，而且其实也是持续不了多少年就可能就会出现问题，所以整个的国民的生活都处在一个非常非常非常低的非常，我们如果到欧洲到包括到日本去看看他们的城市里边那些私人的住宅是如何的坚固，能够几百年，有许多的住宅都是传承了几百年了，仍然还在庇佑着现在住在里边的那些个原始房屋的后人，或者说那些个从房屋主人买过来的那些个其他的新的住户，这是一个基本的一种人的在城市里边也好，在农村里边的好一种基本的生命状态，而我们的整个的这个现在看起来城市显得很光鲜，其实那些个政府的高楼，或者说那些个宾馆，那些个大公司的高写字楼，那种辉煌没有办法去遮盖掩藏普通的小民百姓他们的那种居住环境的一种低劣，这时候我觉得这类案件常常让我感觉到一种特别让人焦虑的一个方面。